这袜子招你惹你了，小明花啊？问你招你惹你了，不是你啥意思啊？啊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发现你这孩子从小就拆家呀，啊，从小就拆家呀，啊，你嘚瑟乎的你，啊，不，你长大不得上天呢你呀，啊，不，你是不是又不敢打你啊？是不是又不敢打你啊？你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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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不是又不敢打你？起来啊！干啥呀？啊？长大以后。你有完没完了小明花啊，有意思吗？我就想知道你有意思吗啊，那从小就拆家呀小明花呀啊。不，你是不是跟袜子有仇啊你啊，是不是跟袜子有仇你啊，不打小就看你没有出息，你浪里个浪的嘚嗖的，你打小就看不上你啊，你是不是又不敢打你啊，是不是又不敢打你啊。